Christine，电脑上面那个是什么来的？这青色的吗？其实我们在这4月头的时候已经有这个 notification 啊，算是 announcement 啊，因为你都知道，1走到现在已经没有 U-turn 了吗？没有退路，一定要走了。第一批、第二批人已经上车了。当然，政府讲说500千以下的，就是延后到明年的1月1号。这样意思说，今年的7月1号就是 between 500千到25个 million 的那个商家会在今年7月1号。如果是500千以下到150千以上的，就是明年1月1号。但是无论如何，你都一定要实行这个 LHDN 的 e-invoice。所以我们的 e-invoice module， 我们从去年讲1年多，还有很多人还没有去 upgrade 他们的 e-invoice module， 所以我们不要大家等到 last minute， 因为你知道，如果7月1号你6月的时候要 implement， 其实我们很多时候可能没有办法帮你做 migrate 啊，没有办法帮你做一个一个的 onboarding， 所以我们希望大家就是趁着这个时间，就是3月的时候开始 upgrade 你们的 e-invoice module， 开始 onboard 你们的那个 e-invoice 的 my invoice portal， 开始来上我们的 seminar， 因为你 onboard 这个 module 的话，我们是会有 free 你1次的那个 upgrade system， 因为你要是最 latest 的那个 version 才可以有 e-invoice module。再来就是你买这个 e-invoice module 过后，我们也是有一个线上或者线下，你可以来我们 office 的一个 training on 整个 e-invoice 的这个 module 的 feature 的那个 training， 大概是1个小时这样子，所以是非常值得的。所以是 e-invoice module 是每一间公司算，如果你有很多间公司的话，欢迎来询问我们，对，赶紧抓紧这个时间拿到最优惠的价钱啦。